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Zoo DIY。那么今天这个小视频接着我上一次的话题，怎么样控制和清除庭院里的杂草？这个呢，实际上也是我草坪维护系列之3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把重点放在怎么样清除庭院里的杂草。那么庭院里的杂草呢，主要可以分成3大类。第一种呢是阔叶类的杂草，最典型的呢就是蒲公英。这个大家可能都非常熟悉，长着毛球的那种杂草，一到春天就到处都是，开着小黄花。第二类呢是小叶类的杂草，一般这种小叶类的杂草呢，它的叶子的面积呢相对比较小，另外呢它长得也不怎么高，有的甚至是扶着地生长。这种杂草呢，往往呢，它会串根，它会蔓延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不加控制的话，它会逐渐的侵占你的草坪。有时候过一段时间不看，没有注意，那么它就会长成一大片了。所以这种杂草呢，也是要尽早的清除。第3类的杂草呢是最难清除的，是叫做 glossy 的杂草，也就是像草一样的杂草。它的叶子呢长得比较像这种正常的草，长条形的，但是呢它长的形态不太一样。最典型的例子就是螃蟹草 crab grass。正常的草它是往上长，形态非常美。那么这种 crab grass 呢，它是趴着长，它是这种四散的，像一个太阳一样往外面长。这种杂草如果多了的话呢，你的草坪看上去就会非常的凌乱。好，就清除这些杂草的难易程度来说呢，这种阔叶类的杂草呢是最容易的。不管你是用一些除草剂还是手工拔除，因为这些草呢往往比较大，它的叶子也比较大。它容易沾上这些除草剂，然后被杀死。即使你手工拔除呢，也有很多工具可以清除这些杂草，因为它的个头比较大，容易被发现并且清除。这种伏地的小叶杂草呢，相对来说就更难一些，因为它叶子比较小，这个除草剂喷上去呢，会有更少量的除草剂能够沾到这个叶子上面。另外呢，如果你想手工拔除的话呢，难度也会高得多，因为它很多呢是隐藏在这个正常的草的下面，你不注意呢还不容易发现。那么这种草类的杂草呢是最难清除的。一方面呢它的繁殖力特别强，像我上一期提到过 crab grass， 那么它在1年呢可以产生15万个草籽。另外呢，它对于这种除草剂呢，比这种阔叶类和这种小叶类更强的这种免疫力。这种草地上用的除草剂呢，它是 genetic 的产品，基本上呢它是对这种杂草是有用的，对正常的草是没有用的。而这种草类的杂草呢，像 crab grass 呢，它实际上是这种正常草的近亲，所以说呢，这些产品对他们来说呢，效果也是最不明显的。不仅是清除比较困难，另外呢，很多人可能对这种 grass-like 的杂草呢还没有认识，所以尤其是在这种杂草还比较小的时候，那么它跟正常的草呢是非常相似的，所以很难辨认。往往呢都是在它成气候了以后，长得很大了，你才发现，哎，为什么我这个草坪看起来非常奇怪，不太正常，才突然意识到，哦，原来这些东西是杂草，才开始准备要清除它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讲一下怎么样清除这些杂草。其实清除呢，无非2个手段，一个是物理的移除，物理移除呢就是人手工拔除，或者是用一些工具，这个呢是最环保的手段。当然了，可能效率会相对低一点。还有一种呢是化学移除，就是施加一些化学的除草剂，选择性的把这些杂草移除掉。那么基本的原则就是尽量的减少这些化学除草剂的使用，因为这些东西呢实际上对环境多多少少是有些伤害的，所以在你能少用的情况下呢，就尽量少用；能不用的情况下就尽量不用。在我所居住的安省呢，对于这种除草剂的管理是非常严格的。那么基本上呢，只有特殊 license 的公司，比如说专门做草坪维护的，或者呢高尔夫球场，他们可以被允许使用这种化学的除草剂。那么家用呢是严格受限的，所以呢在外面的这个 home improvement store 卖的这些所谓的除草剂呢，它实际上它并不含有这种除草的化学成分。最常见的是 Scott 出的一种叫 EcoSense 系列的，叫 VB 杠啊，还是这种 Without 之类的。当然不管它叫什么名字，实际上它的成分呢，主要呢是一种化肥的成分。
例如说是浓缩的氮和铁。那么通过这些氮和铁呢制成溶液，把它喷到这个杂草的叶面上面，这样呢可以把这个杂草呢烧死，把它枯萎掉。这种除草剂呢，实际上呢，更准确一点呢，只能叫做抑制剂，能够抑制这些杂草的生长和繁殖。但是呢，它并不一定能够真正的清除这些杂草，因为这些杂草的根还在。那么过一段时间，那么下2场雨，它新的杂草有可能还会发出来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在网上你随便检索一下，可以看到很多的评论，说安省这种大的商店卖的这些除草剂呢，都是垃圾，都没什么用。这个是主要的原因，因为这个安省呢在环保方面呢有这种规管，所以呢它不允许卖这种含有除草剂的产品。那么怎么办呢？其实我呢本人呢已经有好多年没有在这种 local 的这些商店里面买这些除草的产品了。那么我呢是在 Amazon 上订的一种是美国公司出品的一个除草剂，叫 Calyx。这个 Calyx 呢，它的主要的成分是 2,4-D， 也就是2甲四氯。这是一种选择性的除草剂，它可以杀死这种阔叶类的杂草，但是对这种正常的草呢是没有太大的危害的。实际上，这个除草剂在大家在购买的时候呢，非常重要的就是你不要拘泥于它的名字，因为现在这种化学产品它有一个商业的名字，例如说Roundup， 例如说 Wizard， 或者是这种 Calyx， 这种是商业的名字。那么你一定要注意看一下它里面的化学成分是什么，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其实有很多的除草剂呢，这种草坪用的除草剂呢，它主要的化学成分呢就是 2,4-D， Calyx 是其中的一种。另外呢，还有一家公司叫 Wilson 出产的一种除草剂叫 Wizard， 它的主要成分也是 2,4-D。VB 杠呢也是非常好的除草剂，以前呢它也是 Orthon 这个公司出品的，但是后来呢被加拿大的 Scott 收购了。收购了以后呢，它虽然也叫 VB 杠，但是实际上它的成分已经做了修改，它里面不再含有这种 2,4-D 了，而变成了这种铁和氮的这种溶液。它的名字虽然一样，但是实际上它的产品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这个会带来很多的这种误导吧，所以很多人可能几年前用了 VB 杠，觉得效果非常好，但是现在再去买 VB 杠，可能发现效果完全不同了。另外还有一种除草剂呢，叫 Roundup， 这个 Roundup 是非常有名的，是蒙桑多公司出品的。那么 Roundup 以前呢，它是生产这种非选择性的除草剂的，这种除草剂呢是可以杀死任何绿色植物。所以呢，是绝对不可以在草坪上使用的。如果你在草坪上使用呢，就等于 kill 了整个的草坪，不管是杂草还是正常的草。所以它只能用在车道、patio 和步道上面。最近几年呢，这个 Roundup 呢也出了这种草坪专用的这种除草剂。当然上面也写着 Roundup， 但是呢，它的成分已经完全不同了。以前的 Roundup 它是非选择性的，它的主要的成分是草甘膦，glyphosate。那么用在草坪上的 Roundup 呢，它的成分是完全不一样的，不含有这种草甘膦，它的主要成分也是这种 2,4-D。所以实际上呢，这些不同的名字的除草剂，它只要含有这种 2,4-D， 那么它实际上的作用和效果呢是类似的。那么在安省这边呢，你应该在 Amazon 上或者 eBay 上面可以买到这种含有 2,4-D 的除草剂，比如说 Calyx。那么最近呢，我看到在 Amazon 上有一种产品叫 Part 3，这个呢，他说是商业的高尔夫球场用的，另外呢，它的浓度是这种 Calyx 的2倍，现在呢，4升装的这种 Part 3呢，售价大概在190块加元左右，因为首先它有4升，而那种1升装的 Calyx 呢，也要卖差不多50块钱，所以大家可以计算一下。它声称的这种浓度呢，比这个 Calyx 还要更浓的，应该说是非常非常划算的。如果你家里的草坪面积在300平方米左右的话呢，那么买1桶应该可以用很多很多年。那么在美国的朋友呢，可以选用一种产品叫做 Tenacity， 这种产品呢在加拿大是买不到的，另外在美国的 Amazon 上有卖，但是他们一般不shipping来加拿大。网上呢，我看了一些评论，说这种 Tenacity 的效果呢非常好，
但是用这种 tenacity 的时候呢，它需要把这种溶液呢混水，然后再加另外一种化学剂叫做surfactant， 就是这种表面的粘合剂。这种化学剂呢会有利于这个 tenacity 这个溶液呢附着在这个杂草的叶面上面。在美国的朋友呢可以尝试一下这种产品，据说效果是非常非常好的，当然价格也不便宜。另外呢，怎么样使用这些化学剂呢？其实是根据你这个草坪的状态。如果你的草坪状态比较好的话呢，那么我的建议是不要用太多。那么你每年可以广泛的喷1到2次，可以抑制一下这些杂草的生长和繁殖就可以了。那么更多的时候呢，因为你的杂草不是很多，所以呢可以采用手工拔除的方法，这个呢最环保也是最经济的。当然，如果你这个草坪的状况不太好，有10%以上都是杂草，那么这样呢，你就需要阶段性的采用一些方法来快速的清除这些杂草。那么首先呢，就是可以买一些含有这种 2,4-D 的这种浓缩剂的产品，然后把它接到这个水管上面，可以广泛的喷一次。如果一次不行的话呢，那么隔1个礼拜再喷一次。这样呢，反复的去看看能不能把这个杂草呢，去广泛的把它杀死掉。那么这一步做完以后呢，随着这种杂草的减少呢，那么下一步呢，就可以采用这种叫做 spot treat。spot treat 就是在那些杂草比较多的地方呢，定点的去喷一些这种化学除草剂。我建议呢是使用这种浓缩剂，不要使用那种 ready to use 的。那么好处呢，第一呢是浓缩剂呢，比较经济，虽然它的瓶子很小，但是呢它是浓缩的，实际上是可以用更长的时间，可以用更多次，所以呢相对来讲更便宜。另外呢，浓缩剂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人为的调整这个溶液的浓度。当然了，你还是要仔细的阅读这个除草剂的这个说明，看看它这个按照什么样的比例来调这个溶液。但是你可能会发现有一部分的杂草呢非常难以被清除，你喷了一次可能不怎么管用，或者是过一段时间又长回来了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你可以人为的把这个溶液的浓度呢稍微调浓一点，然后再喷，然后看一看效果怎么样。这个是浓缩剂的一个好处。如果你买 ready to use 的，它是工厂给你配备好的，而且往往呢必须要符合这种严格的环保标准，所以它的浓度呢很可能会不够。好，经过这一系列的清除杂草的方法呢，我相信您家的草坪在经过1年，顶多2年之后，就会处在一个非常好的状态。那么剩下的呢，就是继续的保持。你每年可以喷1次到2次这种除草剂，在一些杂草比较多的地方呢，可以定点的去喷一下。基本上这个草坪的杂草呢，就会处在一种可控的范围之内吧。所以呢，这个草坪的维护呢，主要就是一种保持。一旦你的草坪的状态变得比较好了，那么你就继续的保持，其中还有其他的工作，例如说浇水、施肥、overseeding、top dressing 这些东西，实际上某种意义上都帮助你控制了杂草的生长。好，这一期的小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对您有所启发和帮助。如果您觉得我说的这些方法还不错，请给我一个 thumb up。如果您还没有订阅，请点击红色的订阅按钮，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是对我最大的鼓励和支持。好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